吃生的吃酸，喜欢吃生的喜欢吃酸，咱家有点久可以直接去排卵期试试。粗盐生辣椒啊，嫩果采摘都有带蘸料，给咱家直播间家们嫩果采摘都有带蘸料，吃生的吃酸的吃脆，吃生的吃酸，喜欢吃生的喜欢吃酸，可以直接去排卵期试试。纯酸无甜，带蘸料发货的哦，生的果汁酸的银发哦，说们家有点久可以直接去排卵期试试，还能银发的给咱直播间全部都是还能银发辣椒盐